大佛顶首楞严经卷9。咱世间一切所修心人，不假禅挪，无有智慧，但能即心不行淫欲，欲行欲做，想念既无，爱念不生，无劳欲界。是人应念心为凡如，如是一类，名梵众天。欲习嫉妒，利欲心现，遗诸利益，爱乐随顺。是人应时，灵行梵德，如是一类，名梵宝天。心心妙圆，威仪不缺，清净境界，嘉仪明悟。是人应时，灵通梵众，为大梵王。如是一类，名大梵天。咱此三圣流，一切苦恼所不能避。虽非正修真三摩地，清净心中，自劳不动，名为初禅。咱基础梵天，统摄梵灵，圆满梵行，定心不动，即暂成功。如是一类，名孝光天。公公相然，照耀无尽，应十方界，遍行琉璃。如是一类，名无量光天。吸持圆光，成就教体，法化清净，应用无尽。如是一类，名光音天。咱此三圣流，一切有限所不能避。虽非正修真三摩地，清净心中，初劳以福，名为离禅。咱如是天人，圆光成音，鼻音罗妙，法成真行，同极灭乐。如是一类，名孝净天。净空现前，因法无滞，身心轻安，成寂灭乐。如是一类，名无量净天。世界身心，一切愿净，净德成就，圣脱现前，归寂灭乐。如是一类，名遍净天。咱此三圣流，具大随顺，身心安稳，得无量乐。虽非正得真三摩地，安稳心中，欢喜必具，名为三禅。咱福处天人，不逼身心，苦因已尽，乐非常住，救必坏生，苦乐离心，即时顿歇。初中相灭，正福成生。如是一类，名福生天。舍心圆融，性解清净，福无热中，得妙随顺，将未来际。如是一类，名福爱天。咱总是天中有利之路，若以身心无量净光，福德圆明，修净利珠。如是一类，名广果天。若以身心相应苦乐，精严舍心，相续不断，圆强舍道，身心具灭，心如灰凝，经500劫。是人既以生灭为因，不能发明，不生灭性，初半劫灭，后半劫生。如是一类，名无上天。咱此四圣流，一切世间诸苦乐境，所不能动。虽非无为真不动地，有所得心，
公用顺息，名为四禅。阿难，此中学有五不还天，以下界中九品失去，其时灭尽，苦乐相忘。下无破机，故为舍心众同分中，安立其处。阿难，苦乐离灭，道心不高，如是一类，名无还天。机关独行，严高无地，如是一类，名无热天。十方世界，妙见圆庭，境无真相，一切定故，如是一类，名善见天，善见天。精见现前，得主无碍，如是一类，名善现天。究见根基，究见根基，共识性色，日无边际，如是一类，名色究见天。阿难，此不还天，因自四禅四位天王，独有钦文，不能知见。如今世间旷野深山，圣道场地，皆阿罗汉所住持国，世间粗人所不能见。阿难，18天，独行无高，未尽行类，自此以还，名为色界。复次阿难，总是有顶识边界中，期间复有二种记录。若以舍心发明智慧，慧光圆通，便出定界，成阿罗汉，入菩萨性。如是一类，名为慧心大阿罗汉。若在舍心舍厌成就，觉心为爱，消爱入空，如是一类，名为空处。自爱既消，无爱无灭，其中唯留阿赖耶识，转移无那半分微细，如是一类，名为色处。空色既亡，色心道灭，十方即然，回无修诸。如是一类，名无所有处。色性不动，以灭强言，以无尽中发宣尽性。如存不存，若尽非尽，如是一类，名为非想非想处。此电强空，不尽空理，将不还天性道强者，如是一类，名不回心顺阿罗汉。若将无想诸外道天，强空不归，未老无闻，便入轮转。阿难，是诸天上各个天人，即是凡夫业果丢踏进入轮。彼一天王，即是菩萨，有三摩提，渐次精进，回向圣轮所修行路。阿难，是四空天心心灭尽，定性现前，无业果识，从此大众，名无色界。此界不了妙觉明心，即妄发生，妄有三界，中间莫随，七处定力。补特罗、补特伽罗，各种机类。复次阿难，是三界中复有四种阿修罗类。若以轨道以护法力，成通入空。此阿罗汉将两离性归处所摄，
若于天中降德变对，其所扑机凌于日月。此阿修罗从胎而出，灵躯所摄，有阿修罗王执持世界，力动无畏，能以梵王及天地四天精权。此阿修罗因变化有天赐所摄，阿难别有一分下力修罗，生大海心，沉心协口，但游虚空，莫归水俗。此阿修罗因失去有特生处力，阿难如是地狱恶鬼特生人及神仙，天灭修罗真言出去，皆是昏沉自有为相，梦想受生，梦想随业，以妙圆明，无作本心，皆如空花，原无所得，但一希望，经无根属。阿难，此等众生不识本心，受此轮回，经不念劫，不得真正，皆由随顺杀道因果。凡此三种，由即出生无杀道因，有名归轮，无名天赐，有无上庭，起轮回性，欲得妙法三摩提者。即妙相即，有无利无，无利一灭，上无不杀不偷不淫，分合境随杀道因事。阿难，不断三业，各个有事，因各个事，众事同分，非无定处，自妄发生。成妄无因，无可寻求。你欲修行，欲得菩提，要除三业，不尽三业。众德神通，皆是世间有为功用，失去不灭，乐于魔道，虽欲度妄，倍加虚伪。如来说为可怜，如来说为可爱怜者，你妄自造，非菩提救，作是说者，名为正说。欲他说者，即魔王说。即时如来将把法座，以是如常，南七宝记，回紫金山。再来其，再来将伊普告大众及阿难言：你等有学缘觉声闻，今日回心去待菩提无上妙觉。我今已说真修行法，你有未识，修什么他？撇婆舍那未世魔事，无见现前，你不能识，洗心非正，乐于邪见，或你阴魔，或伏天魔，或着鬼神，或做离昧，心中不明，认察为主，又属于中得少为足，如第四禅无闻比丘。妄言正性，天宝已毕，衰上现前，傍阿罗汉身做后友，对阿毗乐，你用谛听，我今为你详细分别。阿难起立，遍其会中，当有学者欢喜顶礼，复听自慧。佛告阿难及诸大众：你等当知有漏世界12类生，本觉妙明觉圆心体，
伊十方佛无离无别，由你妄想迷你为求，痴爱发生，生法遍迷，各有空性。化迷不实，由世界生，即处十方未定国土，非无漏者，皆是迷怨妄想安立，当知虚空成你心内，犹如片魂踮太清内，空知世界在虚空也。你等一人发真归元，此十方空皆实消稳。分合空中所有国土，离不定力。你辈修禅识三摩地，十方菩萨及诸无漏大阿罗汉，心经同文，当处占连，一切魔王及以鬼神诸梵辅天，见其宫殿，无过崩裂，大地震铁水陆飞腾，无不惊失，凡夫昏暗，不觉空无。鼻顶含得五种神通，唯独老尽，念处沉落，如何令你催力基础？是故鬼神及诸天魔，妄量妖精，以三昧时，剑来挠你，剑来挠你，连鼻诸魔虽有大怒，鼻沉落来，你命角中，如风吹光，如刀断水，了不相触，如你沸腾，比如坚冰，暖气即临，不能消稳。大色心力，但为饥渴，成就破乱，由你心中五阴之人，主人若迷，克得其变，当处禅罗，觉悟无识，即被魔事，无奈你何。阴消日明，即被军蛇含受幽气，明灵破暗，近朱消稳，如何处流？扰乱禅定，若不明悟，被阴所迷，即你阿难必为魔主，成就魔人，如魔定溪，思维妙力，彼为咒语，破佛力仪，8万行中，只毁一界，心清净故，尚未论力。此乃缺你报觉全身，如在神家，何妨一脉婉转零落，无可哀求，无可哀求。